需要有民意基础的。我们希望台湾当局能够审时度势，尽快回到九二共识上来，不要再做逆潮流而动、不得人心的事情。我们不愿意打贸易战，但是我们也不怕贸易战。如果有人执意要打，甚至打到了家门口，我们会坚决奉陪，奉陪到底。美方有清单，中方也会有清单。美国总统林肯曾经说过，你可能在某个时刻欺骗所有人，也可能在所有时刻欺骗某个人，但你不可能在所有时刻欺骗所有人。我把林肯总统这句话送给美国某些人，这样做下去违背的是中国人民的意志，挑战的是世界人民的智商。美国号称自己是全世界自由的灯塔，但这灯塔似乎不怎么亮。美国号称要解决中国和全世界的问题，但这似乎有点大言不惭。美国没有这个责任，也没有这个授权，没有这个能力，也没有这个水平。美国还是先把自己的事情解决好再说。如果有人说中国